妈妈回来帮我擦。肉姐，没事啦，没事啦。他刚刚打了一个喷嚏，把自己打包上去的那根绳甩掉了。我真的。啊，好可爱！肉姐，没事啦，没事啦。他真的拉粑粑了。一看就是白痴拉屎了，这真的行。拉粑粑。那个行。那得很我们那些小娃叫一下。儿时啊。哎，那是儿时。他就是跟那个是一样的。对。他真吃了就胖，是吧？当然长了。这些细菌。